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汉天五星站，我是梓潼。今天呢，我们将来一起认识一位神秘的嘉宾，他呢是2017年度全球杰出华人的获奖者，并且是以票数最高当选了全球杰出华人。他就是美国皇家医学美容中心的创始人、医学博士曾志先生。他呢是医学美容抗衰老界的先锋人物。那今天我们就来一起走进皇家医学美容中心，一起了解一下医美，了解一下曾志博士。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您收看今天的汉天五星站，我是梓潼。那今天呢，来到我们汉天卫视演播厅的是皇家医学美容中心的创始人和院长曾志博士。曾院长您好。你好。那我们非常欢迎曾院长来到我们这个汉天卫视做客哈。那为什么今天请到了曾院长呢？是因为在这个三月份呢，我们举行了这个2017年度全球杰出华人的征选活动。那曾院长呢，也是以668000票的高票数当选，并且获得了最佳人气奖。曾院长，恭喜您哈！首先，谢谢。那我问您哈，您得这个奖有什么感想？我们来一点获奖感言。没有了啊、我觉得更多的是多了一份责任。我觉得我们皇家医学在洛杉矶这个社区已经服务了将十几年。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其实不光是洛杉矶的客人，我们现在甚至一半的都是、加州，对，加州乃至、甚至美国地区的客人，中国大陆哈、和全世界都有客人所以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这是最重要的。那么也不会辜负大家希望，我们会继续努力把这个事业做好。是。那现在好，医美可谓说是特别特别多啊，什么微商医美啊、这个各种医美医院呐、您觉得皇家医美跟他们其他这些医美机构的这个区别是什么呢？那我们怎么样在这么多医美机构中脱颖而出呢？我们皇家医学呢，我觉得最大的它的特点啊，就是说我们在于坚持那个我们的专业我们叫 professional service。那么这个下面的含义呢有很多层面比如说我们对于那个客户的服务和那个对于客户的那个选择和项目的选择，我们是以专业的角度去指导而不是一种销售的方式。我完全不管这一部分。比如说我本人哈，因为我是做医生的，我觉得就是说这个客人他需要什么东西，我们就提供什么东西，那我们有最好的服务提供给他。那我们可能有不同的安排，比如说第一步、第二步、第三步，或者有人要一步到位，这个我们去选，而不是说这个项目大和小，这完全不管这个。就是说你今天来，你说有的人一来，他可能说哎，我要做什么东西我要做最好的、最贵的，其实不一定是这样的。你可能我最后给你推荐的可能是一个适合他但是可能价钱更便宜的东西。所以我们是以专业服务来指导整个我们的运作，这可能是我觉得是我们的坚持的那个一个特点，对吧？不是以销售为主导，这个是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就是说我们是以那个顾客满意为宗旨。 OK， 你如果是我们就说不是说我满意，对吧？就是当然就是我们两个可能目标都一样的，要把你做美做年轻或者是我们现在做很多亚健康的服务，那我们最终的目的是使你满意而不是我满意，对吧？因为每个人的定义对美的定义都不一样。我们会所以我每次咨询的时候花很多时间给你就是看看你的意向或者是你的安排是什么东西。这样的话比如说有的人国内来的他只有一周，那我们可能只能选一周的项目，对吧？你下面什么时候回来我都问得很清楚，你下面一步只不过是一个疗程的话，我们会安排你整个，反正就是说每个人都是一个私人定做的一个服务，那我们最后的宗旨是你满意，就是这样一个指导，就是比较人性化的针对这个客人来定制一个项目。对对对，这样一个导向去做这个事情。那另外我们公司的运作呢也是以公司的我们有那个公司的指导或者公司的 manual 公司的那个protocol 或者是运作的方式去指导这个，而不是一个个人的一个意向。比如说那个我们员工
啊，一方面我们就说啊，因为我们是服务至上，对吧？这个英文叫做顾客就是上帝，对吧？那我们怎么做到这个东西呢？那首先就是培养我们的员工，因为服务的人就是我们的员工，包括我自己。那我们在提高员工的那个素质和专业水平上，我们花很大的那个力气。这个过程当中的话，就是坚持我们所有的服务是一流的。嗯，怎么讲呢？这些项目基本上是洛杉矶甚至于全国只有一台两台的机器，对吧？最开始我们就首先就是把这些仪器最先进的最新的东西带给大家这样的话，就是一个当然是提高我们的竞争力，第二个的话我们对服务的质量也很提高，因为在美容行业的话所有的这些仪器新技术其实每两三年就会换掉，会淘汰掉，所以你如果是走到后面，其实你越走到后面越糟糕，对吧？你刚刚拿到这个机器又要淘汰了，换掉了，对。所以我们就是不断包括我本人在内，我们就是经常出去开会国际的会也好，国内的美国国内的会我们都去开。所以我们的特点基本上是我们采用最先进的设备，嗯，然后我们有最专业的员工，然后我们和客户保持着这个最好的沟通和给他们量身定制他们需要的计划，而不是只是为了销售给他们，就是说卖给他们最贵的，是吧？对 对。那对于医美，其实很多观众朋友们都觉得说最重要，他们最担心就是安全性的问题，嗯，所以一般大多数项目都是您亲自来做嘛？你要给一个人比如说提供美的服务，对吧？年轻化、亚健康，这些服务首先第一个就是建立在一个非常安全的基础上。对，所以这个安全是我们就是在做任何事情，这是放在前面的。OK， 那么安全的话有很多层面，我们去保证这个安全，对吧？第一个是选择项目，对吧？嗯，那比如说我们最近进了一个机器，那个把那个收紧脖子抽脂啊，抽这个双下巴，然后下颌线，然后下半脸。那么我们进这个仪器就做很多研究，对吧？你可以开刀，可以做抽脂可以达到这个效果，但是呢你也可以选择这个最新的仪器，这个新的仪器不用开刀，就一个针眼进去也恢复也快，那没有开刀就是恢复不是很快嘛，淤青也少。那么这个是仪器方面，我们就会投资去买一个反而比较安全比较很贵的一个机器，但是它很安全，对吧？这是一个选择。那第二个选择就是说操作方面，就是人的技术方面。那一般比如说那个注射小那些手术这些是我自己在做这个事情我本人当然一天到晚也是有到处去培训开会不停在进步中，必须的这个不断进步。那第三个，我们对员工的要求也非常严格，根据每个人的程度不一样，我们是会做培训的。所以我们采用这个比较安全的机器设备，同时呢这个技师，我们这个护士和医生也都是非常高素质高水平，而且都不停的进步的，这个一直不停学习的这个员工。对对对，是非常棒。好，我们皇家医美听上去还是很让人放心的。嗯，那我也听说皇家医美其实参加了很多这个社会的公益活动和慈善活动，您能不能给我们介绍一下，就是说您都参加了哪些慈善和公益的活动？那我们那个最近做的一些公益的话就包括我们有捐献给那个贫穷的那个学生，但是是很优秀的学生在洛杉矶，我们每一年有选一些，然后我们又捐献给他们资助他们的那个学费或者是他们的那个用途。那么另外的话，我们还捐助一些正在修建一些图书馆，公共图书馆的那个捐献。那么还有就是我们也有去做那个义诊就义诊有的没有那个保险这些，这方面我们也有捐助。其实就还有最近下个月我们也准备给那个叫美中青年交流文化交流活动这样一个大型活动，我们也有捐助反正就是这类似的我们都愿意去参与
也献很多爱心，帮助别人，不仅是帮助别人变美，也帮助别人解决一些生活上的困难和这个健康方面的困难。对，是非常好哈。那紧接着我可能就要问一个观众朋友们都特别感兴趣的话题了，就是我们皇家医美有什么样的特色项目？主要是比较有特色的话，几个方面。第一个就是我们以非手术为宗旨去做一些拉皮的东西。嗯，这个有个项目叫解皮童颜神器，这个项目呢，就是说可以收紧皮肤，但是呢不用开刀 ，OK， 就是用机器的，是用机器，但是这个机器呢，它不是用开刀的方式，但是一个微创的方式去收紧，比如说蝴蝶袖，那个肚子那个皮松软，对吧？有的人怀双胞胎或者是减肥以后就是皮肤松弛甚至于那个面部的那个皱纹这些都可以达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效果去收紧。那么这个技术的话也差不多才一年，就是一种镭射吗？它不是，它叫一个等离子器，这个比较复杂一点，但是就是基本上是这样一个效果。那么具体的东西的话可能这也是我们皇家医美的特色项目。对，这个特色项目怎么叫特色，就是应该说是华人区没有，只有没有这个机器。对，这个机器大概在比弗利山庄有三台，我们这一台整个洛杉矶也就几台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呢，我们就是有一个叫聪明植发 Smart Grant。 聪明植发，植发怎么叫聪明植发呢？就是说过去的15年前吧，就是主要只有那个用那个切皮的方式，就是在你的头的后部就是后脑勺切一块皮下来，然后把那个头发一根一根的取出来切下来，然后植到你要的地方，一般都是头顶的这些，那是15年前吧那最近10来年就是有，就是说一根一根头发取出来然后来种植，这个叫 New Graft， 这个机器，这个发明人他在最近呢，他又把这个仪器，就是已经10来年了，又把它提升了一大步，改进了12个项目，使它的存活率达到98%。哇！就是说是非常好的一个仪器。那么洛杉矶现在也只有2台，那我们就是买了一台，另外比弗利山庄有一台所以我们是刚才跟你讲，我们是比较超前的，就是用最先进最新的机器。那么这样的话就是解决很多人那个植发的问题，头疼的问题，对，头疼这个一般是大多数是男生比较多，但女生也有所以这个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仪器 OK 另外一个呢，我们做的特殊项目就是还有一个叫聪明抽脂，那为什么两个就是聪明抽脂对吧？聪明抽脂，抽脂，就liposuction。这个聪明抽脂是为什么叫聪明这两个字怎么来的呢？他就说他是用3种极光的波段极光就是 laser 用这个 laser 呢来那个溶脂，来止血，来做contour， 来做形状。那它主要是适合什么？适合那个下颌、双下巴、脸部瘦脸 ，OK， 做一个3D 的瘦脸，就是而且是永久的，这个做脂肪都不在了嘛。但它在做这个的同时呢，可以收紧你的皮肤，所以它是一次完成的，抽完脂肪，拉掉你的双下巴，对吧？下颌线给你雕出来，然后下面这个脸给你瘦下去，把脂肪拿掉，然后同时收紧，所以而且1个小时完成。所以这一项技术主要针对脸部，主要是脸部那个也不会就是说很痛有一点点痛了，但是基本上我们可以控制痛的，然后呢做到无痕，关键是微创手术的效果，没有刀痕 OK 我们进去的像一个火柴棍这样吸一个东西就把它完成了 ，OK， 所以我们比较选仪器的时候就是安全嘛，对吧？又有效果又好，然后时间也短一个星期恢复期的话几天，所以
这种像这种的话就非常非常受欢迎。OK， 那么除了这个我说那个瘦脸、双下巴和下颌线收紧以外，还可以做其他的，比如说是永久处理的浮肿汗腺啊，腋下汗腺，就一次就给你搞掉了啊，就然后还可以就是男生的那个乳房啊，就是把它溶掉啊，还有一些特殊的，比如说富贵包，你听说没有？就是这个脖子后面，对，哦、有的鼓一块出来，这样，这是脂肪。但是大概针对都是小区域的，小区的比较多。它所以我们给它取个名字叫做聪明，叫做聪明啊，金雕啊，金雕那个 TX 啊，聪明这个字怎么来的？因为它这个仪器哈，第一个它那个不是有三个雷射的波段吗？它打进去以后呢，它的温度是有控制的，比如说超到了47度。就有点烫了啊，47度，它自动就下了，就停了。嗯，所以非常安全，对不对？所以我们说安全嘛，对吧？另外呢，我们在做的时候，我们是在溶脂的时候，是不是那个要动啊，是吧？它前面有个纤维，有个雷人嘛，我们在动，在弄。如果我万一在讲话或者说什么东西，我手停了以后，机器就停了，它不会说那个地方被烧掉，停在那儿不动嘛，对吧？那是不是一直在烧？非常智能啊！对对，是一个智能化的一个仪器，所以我们基本上是选仪器，就是看它的安全、它的效果啊，病人的是不是恢复期啊这些，所以我们选的这个项目是非常受欢迎，很多人想都会做这个啊。那还有呢，其他的我们就是有那个超皮秒 ，OK， 那超皮秒的话，这个项目的话英文叫 Picolator 啊。这个超皮秒呢，现在已经是第三代了。OK， 那么有第一代是2012年就出来了，那么第二代也有两三款，大概是2014年左右出来的。那么现在这个是2016年底才出来，这个叫超皮秒。超皮秒的它的就是说激光大家都听说过对吧？激光出斑啊，出什么东西，那个已经是过去几十年都这样的，对不对？但是现在超皮秒那个 Pico， 我们叫那个超皮秒呢，就是说是相当于从以前的那个雷射机器哈，提高了一个10倍的一个等级。OK， 强度更大。对，强度很大。简单的讲，就是说以前呢，如果我们把一个黑斑看成一块里面是有褐色素的，那黑色素的话。相当于一个 rock， 一个石头，是吧？那以前的仪器呢，可以把它打成小石头。现在这个仪器呢，这个超皮秒就一次给它打成粉。哇！对，那么打成粉的话就很好吸收了嘛，对吧？所以这个也是一个非常那个好的仪器。OK， 在华人区也是只有我们才有。OK， 所以我基本上前面介绍的这些仪器都是，应该是独家的在这个社区 ，OK， 那么还有一些其他的比如说我们现在做的抽脂，用水刀抽脂，水刀抽脂，这个也是很特独，特别的一个仪器，水刀抽脂呢，它的意思就是说，它第一它的那个损害很小，损伤最小，第二恢复期比其他人快一个星期。第三个它的存活率高很多 ，OK， 它的原理就是说它是用高压水雾喷到那个脂肪里面去，使得那个脂肪就是泡沫化，把它喷下来。你想，水毕竟是软的，对不对？如果这样喷的话，血管神经是不会受损的。抽完以后来做，为了让它活下来。对，比如说我们做面部的雕塑啊，或者是做自体乳房的雕塑，这个需要那个细胞存活率很高。那我们这个机器的话，它存活率是90%，就是你抽出来的脂肪90%是活的。OK， 那其他的话就差很多，其他机器差很多。我们都是选的比较高端的机器。对对对。那么另外一个大块的话，我们就是做亚健康。亚健康的话，对我们来讲，美容是美外表嘛，对不对？那内在的话，我们也要美，也要健康 ，OK， 所以，
应该是最近几年和今后十来年，我想这个是一个大的趋势。你内在美了啊，你精神好了，你是不是看上去气色都好很多，对不对？这个当然不是外表完全能够表达的。所以这方面的话，我们我有本人有就参加美国全美的那个干细胞医生的那个学会，有300多人。那我们这个协会里面的话，我们是成员的话，就可以得到很多数据和临床的trial， 就是临床研究、临床科研的项目比如说打个比方说你有糖尿病来，那我就可以打开大家这300多个人治疗了600多个糖尿病病人，那么有效程度可以达到70%左右。那我用这个方法，大家都用一个方法，对吧？去给你治疗，那就是不是靠我一个人的经验了，对吧？这个不是经验之谈，而是有数据的。这些数据是按照 FDA 做临床研究的规定去做出来的，所以比较可靠。OK， 那我可以利用这个知识、这个杠杆来帮助你糖尿病的治疗。Yeah， 那么做到这一步的话，我们又进一步可以做你的细胞干细胞储存。过去50年到70年，大家都知道骨髓里面有很多干细胞，对不对？对。那我们现在才知道，我们脂肪里面有比骨髓多1000倍的干细胞。所以就是抽掉的那些脂肪里面也可以提取出干细胞了。对啊，对。而紧接着我们把它存储起来之后，用于其他疾病的一些治疗或者是。而且非常多，而且它用处有3个，我刚才讲的例子是糖尿病治疗，我们有10几个病都可以做标准的治疗 ，OK， 标准的那个临床研究的治疗，那还有就是美容，我们可以做美容 ，OK， 然后还有就是亚健康，就这三个方面，疾病、美容和亚健康，所以做干细胞不是那么简单，就是整个一套系统，然后我们才能做，否则的话你这个就是应该是不合格的，你知道。是的，那这也是我们皇家医美在这个接下来要发展的一个动态，是不是？其实我们现在已经做的挺多的，已经开始，应该是2-3年了。这样配合这个干细胞的另外一个项目就是荷尔蒙平衡，这个也是我们做的很多的。就是荷尔蒙平衡，就是一般说来很多人在40岁到50岁这个时间产生很多，特别是女生男生也有产生荷尔蒙的变化就是。更年期，对，更年期停经男生也有更年期这各方面的变化使得我们的身体就是你去看医生呢说不是病，但是呢实际上你感觉到很多不舒服了，对吧？那我们做一个荷尔蒙的整个的检测检测完了以后，我们有一个专家系统在电脑里面我们有专家系统，然后把这你检测的数据输进去，你的症状输进去，然后我们得到一个你的治疗方案怎么治疗这个也是一个非常热门的一个项目。那听您给我介绍完之后，我就是有这样一个感想就是说随着这个科技和医学的进步，我们永葆青春远离疾病未来都不是梦，可能会永远的保持在您最好然后最漂亮的时刻，是不是？也非常感谢您和皇家医美对这个医学美容和健康这个做出的贡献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呢时间就差不多了，我们要再次感谢曾博士到我们这里来做客，那也再次恭喜曾博士获得2017年度的这个全球杰出华人奖，并且获得了最佳人气奖。我们再次感谢皇家医美，感谢曾博士为我们社区为我们大家的美丽和健康做出的贡献，谢谢您，谢谢大家。好的，那观众朋友们，我们这期节目就到这，下期再见。